喉咙痒、咳嗽多因咽喉部的黏膜受到刺激所致。常见的原因有慢性咽炎，然后支气管炎，或者是慢性喉炎，都可以导致。一般出现这样的一个症状，建议患者到医院进行检查，比如可以做一些血常规检查，可以做喉镜检查或者纤维喉镜检查，查明原因以后，对症治疗就可以了。在护理上呢，我们建议病人，可以多喝水，而且喝水的时候小口多次的喝，保持那个咽喉部始终是湿润的，这样子效果会好一些。也可以吃一些就是轻度的镇咳药，